文哲在这个辩论会当中提了一个全台湾最知名的派系新潮流，好像跟新潮流弯修 get 出亲嘛哈。那因为赖清德本人也是新潮流的，他不断的在挑新潮流这样的一个事情，再加上这个侯友也跟上，那大家就会想说：天哪，民进党难道还没有团结吗？难道还有分很多派系吗？等等，他是不是就是要挑这个心情呢？来听听他是怎么说的。赖清德当然你可以不炒土地，我跟你讲哦，黑帮老大都不需要自己动手的。你那哦新潮流在变下来帮你唔知啊？你真的不晓得吗？我跟你讲哦，道德正义哦，不知道有一天我当了总统，我才可以实现。柯主席今天也讲了，就说国民党地方的牛鬼蛇神，要用他的时候就怎么样，不用他的时候就怎么样。柯市长第一次选台北市长的时候，也要求新潮流的支持啊。新潮流后来看破他的手脚，认为不值得继续支持，从此之后，不断的在抹黑、造谣、攻击新潮流。好，虽然有新潮流本人在场哦，但是一直在说他要先涨。你想要被先讲，你有什么内幕？无什么内幕，因为我对不起太多人诶，因为拢差不多是我去拜托的哦，简书培这一家。新潮流大概分北流、中流、南流啦哈。如果以地区的划分，我就问柯文哲，2014年张一山有没有带郑文灿跟你一起吃饭？而且找了很多新潮流的朋友来听你。2014年有没有找厉景祥一起吃饭？然后厉景祥找了很多新潮流的朋友听你。2014年陈菊有没有支持你？这些就是新潮流当初在2014年我讲的这几个名字，就是他们的大佬嘛。讲白点就是派系领导人，有没有在2014年支持你嘛？有嘛？就是非常确定的，你支持他们都支持柯文哲，而且希望说民进党不提名之后来在所谓2阶段初选之后，如果你柯文哲如果胜出，你就变成是民进党不提名来礼让你，而且全党辅选嘛。2014年是不分派系，所有人都因为2阶段整合成功之后支持柯文哲的，包含简树培在内，他也是新潮流的。所以你不要再把所谓2014年到底新潮流有没有帮你。问题来了，2018年嘛，2018年现在柯文哲把所谓的蓝白绿破局，把它当成是新潮流的责任嘛，因为那时候陈菊是所谓的总统府秘书长，然后那个党秘书长也是新潮流的，所以他把所有的绿白分手提名姚文智，把他推到所谓的新潮流的身上嘛，所以战犯就是新潮流嘛。但是因为选连任的时候，是他觉得新潮流没有支持他，没错，是你选连任的时候。但是我要讲的是说，新潮流包含。都可以在媒体报道上知道嘛。其实当初有跟柯文哲说要不要进行整合的时候，有跟秘书长跟所谓的黄成国都有找他说要不要进行整合嘛。柯文哲跟蓝白合一样啊，拿一堆民调说他一定会赢啊，而且还说姚文智你们提名姚文智对他反而有利啊。结果过不了1个礼拜，谈完过不了1个礼拜之后，他就马上后悔了啊，说我们还是要跟民进党合作啊，所以才有绿色和平为所谓两岸一家亲道歉的事情嘛。结果一道歉完之后，不到1个小时，他不知道接了哪一通电话之后，马上反悔嘛，对，所以才破局嘛。这个才是真正的原因。为什么绿白破局？不是大家不支持你，而是你对于得罪了民进党很多基层支持者，伤害了很多基层者的心嘛。你这样回顾，真的他在绿色和平电台有讲，我为我的两岸一家亲的理论道歉。他的完整说法是我为两岸一家亲听起来不舒服的人道歉嘛。但是媒体就说你为两岸一家亲道歉，对不对？标题这么写，他马上就再发新闻稿说他没有嘛，所以才冰准嘛。各位基层才怒火上来嘛，因为本来跟绿营的支持者整合就一件非常难的事情，尤其不是民进党的高层可以决定哦。绿营的支持者对于两岸立场一定有他的心理的态度嘛。这一块如果绿营支持者不挺下去的话，其实是高层，包含是民进党的秘书长或陈菊都没有办法去影响的。结果你自己翻船了之后，你现在把责任怪到新潮流嘛？但是我要讲的是说，2018年你柯文哲可以当选，其实还是绿营支持者
到最后因为边开票边排队，一堆人啊，你都无路用啦，你无好回家死死啦。一堆人排队在那边问我说，到底你们会不会当选？我说你们不投就会落选啊。结果一堆本来要投姚文智的人，最后才灌票给柯文哲，弃保姚文智嘛，才会弃姚保柯，最后才赢的那几千票才赢的嘛。我要套句柯文哲的逻辑，我确实希望新潮流支持我过，我们过去确实合作过，但是因为新潮流假糖假替，我看不下去，我就开始唾弃他们，我站在的是正义的这一方。因为变假上面糖假下面替，他都没有拿出任何的证据来说明。因为变的人不是我柯文哲，变的人是新潮流啦。这就是他的逻辑。新潮流到底谁在变？哪一个人？哪一个人假糖假替？你柯文哲讲出来啊！你昨天的那一套的言论，我告诉大家，就是柯文哲过去在议会面对到简书培质询他的时候的标准 SOP。在我很尖锐问到他把大巨蛋他的高中同学李文忠拍桌要求林周明放水的时候的那个录影带整个公开的时候，他就先咳嗽。阿菊说：“你给我讲清楚，你给我讲清楚哦。”然后再来就是跟董华说：“你窃听我台北市政府。”然后接下来都是你们新潮流啦，就是这样。哦，所以咳嗽是他拖延时间思考怎么回答的方法就对了。他昨天唯一没有的就是抓头，以前他在议会就会咳嗽。然后再来就是抓头，然后我跟你说哈，我跟你说哈，但昨天头很油，可能抓下去手会黏张不开，所以他昨天没有抓头，我很仔细看。但他的所有的程序，就是在面对尖锐问题，他无法回答的时候的标准 SOP。而最后的终结方式呢，因为他知道赖清德也是新潮流过去的成员之一，所以他就把他拿出来讲说：“啊，你新潮流嘞，都假当假替啊，什么黑道大哥不用自己出手，都是下面的小弟。那下面小弟是谁嘛？就新潮流啊，谁嘛？我有吗？我是啊，那是有吗？谁嘛？新潮流是谁做的不好？你告诉我，你讲出来哪一个人假当假替？像你柯文哲一样，我过去质询他还有什么事情，他把新潮流拿出来讲，富邦读懂案。”过去富邦读懂案，他大部分的人就是柯文哲说不会用自己的党员去做嘛。后来柯文哲的读懂从郝龙斌只有5席，后来增加好多席，全部都是民众党党员呢，用民众党党员去当。我质询他的时候，他就说：“你新潮流告他贼，我们新潮流哪一个人去当过你的富邦读懂？也没有啊。”所以我觉得柯文哲昨天的回答就是说，对，让你问伊安怎还是讲你新潮流更厉害，你新潮流更厉哦。他就把新潮流拿出来当他的遮羞布。可是新潮流到底哪一个人做了什么假当假替，或者是违法的事情？我觉得柯文哲要讲出来嘛，不能那边讲说，像他说我以前也是绿营的支持者，但我后来不支持绿营的原因是因为绿营变了，我没变。请问绿营哪里变？我觉得要讲清楚啊，绿营哪里改变跟你不一样的，你要讲清楚啊。你自己成立了一个政党，不想当民进党的小弟，自己想要当老大，所以要去成立民众党，这才是最终的事实。所以我觉得柯文哲就是用这个新潮流来转移焦点，模糊视听，而这就是他标准的 SOP。我就一句话要请教敏凤了哈，他一直选举来一直不断的在分化新潮流，换句话说，他希望争取民进党内其他派系的支持，没有成功了吗？他到选后，他在这个前几个月还在找英系的人谈话，他就一直就是故意要分化英系跟这个新潮流的这个隔阂。在蓝白河那阵子闹最凶的时候，他一方面也在请那些英系的人，就说就非新潮流系的人。希望他们可以回来支持他。他劈腿劈很多人呢，对，所以他劈郭台铭，又在跟侯友宜，现在原来英系也嘎一脚，没有错。我告诉你，他劈郭台铭之外，劈这个所谓的那个英系的人，他就是去游说他们。反正赖也是因为新潮流在民进党内有一个特殊的地位啊，因为他是现在最长久的派系，所以他从成立党到现在为止都存在的派系，他所有的派系都被他消灭了，美丽岛系也消灭了，扁系也消灭了，然后什么系都消灭，所以我觉得新潮流系当然是支撑民进党存在的一个重要的派系，但是中间也是结了不少的仇人，没有错，所以他就利用这一点去分化，然后就跟英系的人讲说，到时候呢就不要当选，那如果你们支持我的时候。
我就会让你们英系人再回来。那英系人你觉得他会找谁吃饭？大家都想得到嘛。一开始赖清德当党主席的时候，曾经把某一些人做一些处理的时候，就是那一些人呐。那所以说，那你蔡英文本人是没有参加在里面的，但是那一些人其实都是有所谓的地方实力的人，都是有丰富的选举经验的人，所以他找这些人吃饭是很对的哦。那但是这些人后来都没有了，后来还是都民回来。进党的庄脚，对，后来都对，后来都回来了。哦，而且那他去吃饭是干嘛？天公一公上有拉看呢，因为他们对于现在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新潮游戏，的确有一些不高兴的。那你看看他，可是问题是大家都看到一个人的例子，叫林锦昌。林锦昌他在一个公开的场合公开骂林锦昌，他说林锦昌呢，当初叫我写推倒蓝绿的高墙的人也是林锦昌，是民进党的。然后我现在真的照这个东西做了，我要推倒民进党这个绿色高墙的时候，民进党竟然跑来骂我，你不觉得这个人很白目吗？就说林锦昌是站在你的位置上面，你当时是无党籍，你就打这个口号是对你有利的，然后你回来不知感恩图报，那你要回来就是骂民进党，骂了一堆没有根据的事情。民进党在后来台北市第1期任内，其实也帮你很多忙。那你新潮游戏在2014年虽然没有支持你，但是你刚开始也是找了徐家清要去做你的副市长。徐家清后来跟我讲说，还好他很聪明，没有去当，因为他可能去当了这个简书培都不敢骂他了。不是，清是你的师姐，因为他们釜底抽薪这招狠。对，他觉得就是说看了一阵子这个柯文哲的选举的时候，他就觉得这个人不可靠，所以徐家清当时就没有去了。所以说，我觉得那些英系人为什么没有？他们虽然对于目前的情况有些不满意啦，但是还是没有被拉走啦。后来英就下令这些人通通回来帮忙，才终有拉回来帮忙了。但是就是有一个人不小心跑去了朝天宫，跟人家比了一个 OK 这样而已啦。我补充一下，2018年那时候柯文哲要连任的时候，其实民进党很多新潮流的成员其实还是支持柯文哲的。因为那时候因为韩国瑜情势起来，大家还是觉得说，如果我们同意支持柯文哲，是不是能够在有2014年的那个整个海啸能够继续维持来对抗韩国瑜？所以那时候其实新潮流本身有很多的人像我这样一个跨一卡去啊，不过有一些人确实还是在支持他，包含刚刚这个义善大哥所讲的那一次在木栅的协谈里面就有新潮流的成员。所以新潮流并不是像柯文哲所说的那么可恶，但是他一直在一而再再而三，在他遇到政治最大这个所有的危机的时候，他都要把新潮流拿出来，就是当他的挡箭牌。因为他知道派系里面的竞争，新潮流是一个强而有力的一个团体嘛，他就是把它拿出来做标靶嘛。但问题是，这是民进党里面的竞争，跟你柯文哲无关。你把新潮流拿出来，也不会让你买农地这一件事情变得理所当然嘛。